那么一定要通大便。我们进行顺时针沿着肚脐进行摸腹，让大便保持通畅，肺热从大肠出。这样摸腹的话，200到300次都是没问题啊。顺时针摸腹，以通大便为主。顺时针摸腹完了之后，这是肚脐，肚脐旁开，2寸的地方是天枢穴，我们也进行按揉200到300次，它也是通大便。天枢穴就有一个双向调节的穴位，它既可以治疗拉肚子，也可以治疗便秘。咳嗽用的一个穴位叫做天突穴，天突穴就在胸骨上窝这个凹陷的地方。我们孩子那种干咳、咳嗽有痰的时候，嗓子咽痛的时候，都可以进行按揉天突穴。按揉天突穴100到300次之间，这个地方就可以治疗咽痛，也可以治疗感冒。